啊！伊毋是落海，昏迷醒起来了，为着变戆人。你讲拢无唔对啊！迄是你听到的消息，不过你是旧版本啊，即马新版的哦。就是伊即马迄个恢复健康啊，头壳嘛比较早搁较健康。你啊看，伊这个气势就知影，敢毋是啊？袂吧？你伫这个时阵，你跟我吃巧克力？来，一人一部，感情少袂爽。林总诶，你敢愿意跟我合作？这什么意思啊？哦，刚当的意思就是讲哦，我之前是伫电话顶我跟你讲过，还有一块地哦，你若是该买起，这个转手卖出去，一定会当赚袂少钱。所以今仔伊约林总你来遮，就是要讲这项生意啦。刚当敢真正恢复健康啊？当然啦。你决定要跟我合作？你先把巧克力吃掉，就表示咱是朋友。林总啊，这刚当的你夹白名声，熟悉内容真清楚。啊，过去哦，是人人话讲叫伊一只财神爷嘞。啊，今日刚当拢变做这么有生意啊。那呢，弟嘞？巧克力好吃不？好吃。